小凯，快尝尝我的手艺。洋洋啊，这小龙虾回不了家，他家里多担心啊。不会的。为什么？他们全家都在这儿了。他们全家都在这儿了。小凯，我跟闺蜜去逛街喽。能不能带上我呀？不行。为什么？满大街都是小螃蟹，我怕你被他们抢走了。啊，对了，我要刷你的信用卡。这你就过分了啊。不行吗？行行行行行行。这么冷的天儿，你咋不买个羽绒服穿呢？羽绒服？对呀，那玩意儿得1000多吧。800多的也有。我想了想，卖感冒药才10几块钱。小凯，如果我跟你妈掉水里，你先救谁？当然先救你啊。你真好。上来水位就下去了，上来水位就下去了。妈妈，我长得丑吗？嗯，我长得丑吗？不丑啊，一点都不丑啊。谁说你丑了？那为什么他们都说我长得像你呀？